会厝内若是办喜事有嫁娶，主人家拢会插春仔花。也毋过即马时代改变啦，已经愈来愈少人咧安尼用。中华鹿港有一个做春仔花的老师，伊就利用春仔花填花的技术，即马做一寡无共款造型的饼尖，而且伊嘛有开课教民众，无咧唱播，要传授这项技艺。 春仔花老师谢雅秀提出丝仔线用指甲捋捋的，这是填花重要的步数之一。捋过的线会变绵绵，做起来作品才会水。谢雅秀老师自细汉就缀妈妈同齐做春仔花，过去若有喜事，也是初一十五拢会用到春仔花。啊，有啥物年做啦，拢伫爱插这个，所以较早应用拢足大个啦。渐渐时代进步，大家就比较。 较无咧收即个鼓励咧，啊，所以咱这水的物件，要来甲放弃哦，嘛足无彩。所以嘛，该做讲啊，赏花啦，吼，还是办艺术品啦。谢雅秀老师利用填花的技术设计其他造型的作品，嘛开课教民众，请袂少对春仔花有兴趣的人来学习。即届这个作品，伊是用迄个竹仔来做伊身体，然后较古锥安尼。感觉上困难的是要安怎甲伊填好水，然后因为毋捌学过，所以感觉足困难的。古早就有诶物件捌看过，毋过毋捌实际操作过。 啊，所以有这个机会，就是讲来报名，带囡仔来体验看卖安尼。民众剪纸、填线、参与造型的饼尖就完成了。谢雅秀老师表示，只要小可变巧，就会当互传统工艺行向现代。嘛，希望透过课程推广，互春仔花这门传统工艺继续伫生活中流传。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。